感谢主。好，那我们可以把周报翻到我们的背面。今天来分享到我们的信息，活在恩典中的生命。那亲爱的各位家人们平安，很高兴的这一次有机会呢，能够在这里跟大家来分享我最近灵修中神给我们的感动。那最近呢，在灵修马太福音的当中呢，其实这一周耶稣讲到了登山宝训，讲到属神的人如何过生活，属神的人如何面对他们各样的关系，讲到夫妻，讲到仇敌，讲到施舍等等。而今天呢，我想要来分享是与人相处的原则，活在恩典中的生命。那还记得呢，有一次呢，我刚剪完头发回家，然后感觉我的老婆看到我的头发是想要肯定我，但呢，她却说了，她客观的说，她说的是什么呢？她说：“果然，哦，剪完一个头发有差，你现在就头顶以上可以看。”当下我就哭笑不得说。就对，一方面知道他其实是想要肯定我，他想要觉得说，哦，剪完头发很好看。但二方面呢，其实他不知道他讲完的背后，他其实心里面有在算，剪完婚后变胖了，要减肥，只剩下头顶以上可以看。到底怎么说话的？这是那不会啊，那就会觉得啊，深呼一下，没错，老婆是想要肯定我。好在呢，我们客观的事实呢，很强烈的证明。我还长得还不差，没有往心里面去。真的怎么说话的这是，好不好？所以真的有一个健康的生命，能够好好听出别人想要表达的话语，活在恩典中的生命非常的重要，好不好？邀请你可以跟你旁边的说，活在恩典中的生命非常的重要，好不好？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我们一起闭上眼睛。天父来帮助我们，让我们今天主真实的主来领受你的话语，好像在你话语里面，总能够得着这个从恩典里面得来的确据，我们能够感觉到自由，总能够感觉到享受。主说我们今天我们都有很好的领受，也有很好的回应，在我们生活的当中。感谢祷告奉耶稣的名求， Amen。 好不好？第一点呢，我们来看到不要论断人。第一个，耶稣就讲到不要论断人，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念哦，马太福音7章1到6节，好不好？一起来念，预备，请。Amen。 好不好？我们一开始前呢，我们可以稍稍的两个就近的描述一下，我们最近一次你有印象中你论断人的经验是什么？基于什么事件？对于怎样的人？对他说了什么？我先举两个例子，让大家可以简单的带过，因为不想这个时间分享太长。那最近呢，我车子停在一个红线被拖走了。那我对于呢拖掉的这个人，虽然我没有看到他，我也不知道他是谁。但我心里面呢，就论断他是一个欺负善良老百姓该死的家伙 ，OK 吗？类似简单条列即可，或者是最近我在工作中哦，跨部门中遇到合作的长官，感觉他就是一个光说不练，只出一张嘴哦，什么都不懂的家伙，类似这样 OK 吗？简单条列式好不好？就近两个分享，你印象中最近你心里面论断别人的经验，好不好？我们就简单旁边就近两个人简单分享一下。希望一个人大概1分钟啊，不要讲太长，我发现大家可能太有感了。分享个1分钟，一个人1分钟即可。
好，应该换到第二个人了，应该换第二个人。好，时间到，好，大家可以稍微收敛一下。好，那呢，相信大家可能意犹未尽哦。那为什么简单做这样小小的分享呢？因为我相信借这个分享，应该不会有人不了解，或者是认为我自己从来没有论断过别人。Amen。但是呢，第一点看到神却吩咐我们什么呢？马太福音七章一节说：“你们不要论断人。”Amen。好不好，我们可以来看往下第一点，什么是论断，好不好，起来帮我来念，预备，请。Man， 这是感觉只有神在我们所接收到的教导和训练让我们知道，唯独神能够在许多的情境场景中做最后的判断。可是时常的在我们生活当中很困难，我们有意无意间呢，我们就对于某一些人下了最后的定论。哦，感觉要跟某一位亲戚和好太困难了，他就是一个尖酸刻薄的人，他讲话都带刺，碰到他的人都受不了，想要远离他，我一定会受伤，我要离他远一点。或者是呢，我自己呢也常陷入到论断别人之中。哦，他这样乱发脾气，大家都受不了他，这会是他自己的问题，我要跟他保持距离。哇哦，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一种似曾相似的感觉，触景伤情。好了，触景伤情的部分呢，就不要再说了。那呢，其实最近呢，在帮许多人倾听的过程中，有一位朋友聊到，每次他跟他的妈妈在一起，就觉得他妈妈说话在酸他，都嫌他不做家事。那索性呢，他就真的搬出去住了。那搬出去住的背后呢，因为他觉得哦，这样我跟你不相往来，我就哦给你钱就好了，反正你也只在意钱。常常的，我们都在我们有限的知识和经验当中，甚至是我们过往与家人相处的里面。来论断我们的人，但是呢，唯独神能够来做最后这审判的角色，能够扮演这一个最终的角色。可是我们很常在我们生活里面，我们很期待去扮演神的角色，好像哦，这个是我可以掌握的时间，哦，这是我可以支配的金钱，哦，这是我想要做我生命中的决定，这是我对于这个人的判断。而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呢？这样的人会怎样呢？时常论断的人，其实他自己也活在被论断的当中。不管是他觉得神可能也这样想他，或者他觉得他自己也这样子想他自己。而这样的人看，而在我生命当中好像也是如此。可能呢，现在大家认识我，看到我都觉得我是一位好好先生，就是比较没有情绪，什么都好，什么都 OK， 很好相处的人。但是呢，在察觉的过程当中，我是被我自己吓到。我发现好像在我一派轻松的背后，在我生命当中也有一套剧本，有一个剧本。我好像需要成为大家会喜欢的人，成为一个与人为善的人。一方面感觉是我从小到大圣经中的教导与学习，我需要对人家好。而二方面呢，我另外一方面又觉得，当我遇到不是这一个类型的人，可能他做决策或做思考事情比较基于他自己出发的时候呢，我下一次就给他贴一个标签，觉得哦，他这个人不适合深交，就是胃痛不合，或者是觉得说啊，这个人深交上去会受伤，我就会自动的远离他。往往呢，其实好像在一派轻松的背后，其实我无形中我内心有很多的算计，很多的在意。而这在意更深层的背后，其实是我察觉到，在我深层有一个很深的觉得我自己不好的感觉。我开始对于别人
有这样子的想，因为是不是觉得他觉得我不好，所以我要他喜欢我。而这样的觉得自己不好，影响我的生活，让人看起来一派轻松。为什么？因为我不想定立太多的目标，我不想给自己设下太多的界限，随心所欲，做开心就好。可是背后却是因为害怕会失败，害怕我的期待会失落，会沮丧。而最近呢，也在帮许多人查的过程中呢，发现其实这样的大家都普遍困在一个自己的困境当中，就是各种面向的觉得自己很不好。可能是我们因为基于别人对我们的反应，我们觉得自己不好，或者是呢，我们自己对于自己的想法觉得自己很不好。但其实很深的在察觉的背后呢，其实这些的反应都无关于对你做出这些行为的那一个人。因为换一个场景，假设今天你的这个人不存在，今天我的老板不存在，今天我的家人不存在，今天我没有进到这个亲密关系当中了，我们客观的来问我们自己，我们觉得我们不好的感觉是不是还存在在我们心中？往往的这些的感觉自己不好，感觉自己觉得别人怎么样讨厌我，其实并不是别人觉得我们不好，而是在我们很深层觉得自己不好的背后，我们把别人所有对我们的回馈都在一个不好的接收器当中转化成为别人觉得我很不好，或者是我们觉得我们自己很不好。那呢，常举一个例子来讲呢，其实在我的老婆常常跟我相处当中，今天会有很多 cue 到我老婆的部分。那呢，常常她会以我跟她的互动的热络与否来认定她自己是不是值得被好好对待的，她自己是不是值得好好被对待是她的关键的 keyword。 那常常呢，我常时就是我觉得可能我在打电动，或可能我在看电视，那其实她当下就觉得说，她其实她想要跟我有互动，但是她会告诉我，她说你不是说你那个要做你还没有做，你自己觉得应该做事还没有做我今天要早点休息，你不是答应我要跟我一起早点休息，你这样你要怎么早点休息？那很多时候呢，其实客观来讲，我听起来就会牵动我的不好的接收器，我就会觉得说，我老婆觉得我不好，好像嫁给我很可怜这样，然后我就会觉得 call to action 退后一点的行动，就是说我好像要去，我察觉出来的行动是我要去把这些事情做得更好。我要把我该做的计划提前的做完，该做运动提前的做完，该念的书更快就念完。可是往往呢，老婆其实只是期待什么？我好好跟她聊天。那其实自己在这当中，很多时候退后一步，我其实因为活在我自己的论断当中，因为我觉得我自己不好，所以当老婆发出她的请求，想要我跟她互动的时候，往往我自己不好的感觉太强烈，让我没办法好好的真实回应他的需求，没办法好好跟人相处，即便听了也听不懂他想要什么，回应的行动也都是推开关系。我就是想要把事情做得更好，我就想要做得更强更厉害，的确好像都会有一个奇怪的机制运转，什么回应都说我要变得更强，我要更有钱我要更有影响力，我要做得更棒，而往往忽略呢我们在意的关系。但其实当下呢，即便我明白我老婆想要什么的瞬间，我也因为我自己觉得自己不好的感觉驱策我，我不想要这样回应她。为什么我要优先来满足她的需要？那谁满足我的需要？我们就忽略别人的请求，往往就贴上说我老婆跟我不合，类似这种的，好像贴一个标签。往往我们论断别人的背后，其实我们正以同样的框架在论断我们自己。所以这样呢，我们其实呢，第三个我们可以邀请大家一起来念，好不好？每一次，预备，请。常常我们在与人的互动的背后，其实我们常常感觉到别人生命中的刺。我老婆很挑剔，好像别人的刺。我主管很都说什么什么，好像看到那边的刺，其实是因为我们正活在自己的良目当中。可能家中长辈突然来一个建议，我下意识就跳到我以前的场景，觉得他在找我麻烦，他觉得我哪里做的不够好，他就是只想要出一张嘴，他也没在做，那就觉得好像别人都要满足他的需要，无意间有意无意间就觉得别人有刺，别人有问题，他这是他的问题，这样。
但很多时候，当下对退后一步来看，背后的想法就是常常想，你是不是嫌我做的不够好？哎，我做的这么累，你意见这么多，变来变去啊，不然你来做。很多的情境场景，我们就因为别人的一个反应、一句话、一个眼神、一个回馈，就觉得别人很有刺，很长的刺，而且很刺。但往往这些情境都不是我们想的，可能我们认真在听到背后，有没有可能你的家人只是期待你有个更快乐、更舒适的生活与未来？我们常常看到的刺，因为我们很深的活在我们的良目当中，我们看不见，我们听不明白，我们听也听不明白。而好像前面所会诊的，我们弟兄啊，因为我是弟兄，常常觉得自己不好的背后的回应就是我要变得更强，我要做得更好，我要更有效率，我要赚更多的钱，而往往呢忽略了关系。当我们察觉了背后，其实可能发出请求的对方只是期望有一个亲密的关系，可能对方也只是期待你能够有一个快乐的生活，可能同事只是期待有一个可以分享吐苦水的对象，无关我们自身的好坏。但是呢，我们却好像跳进那个别人觉得不好的情境当中，觉得别人很有问题，觉得别人嫌我做不好，觉得别人啊、哦、都在爽，类似的。所以耶稣说到什么？你这假冒为善的人啊，先去掉自己眼中的良目，然后才看得清楚，去掉你弟兄眼中的刺。好像假冒为善指的是虚假不真实，原文翻译是善于演戏的。不知道我们是不是有意无意间，我们都在扮演一种自己想要带给别人看见的这个角色，而唯独我们在真实的当中，我们可以去掉我们生命中的良目，我们能够看见，而往往去掉良目的背后，我们看到别人眼中的刺好像也慢慢跟着消失了。所以常常我们看见别人的问题，好像我们看见别人发生什么什么，其实因为我们心里面怎么样，而对我们发出了一些影响。在我的生命当中也是，好像其实是我们心中运转的那一个机制，在回应我们做出的回馈跟行动。有没有感觉好像你生命当中一直出现一种似曾相似的问题，反复的出现，一直出现，好像你觉得啊，我又这样，好像又没有成长。但其实是在告诉我们，我们的生命应该停下来，花点时间去察觉一下。那常常呢，我在工作中很有趣，我会觉得别人是不是觉得我在偷懒？我一直觉得别人觉得我在偷懒的一种感觉，所以我就很努力做，很认真做。那常常看见呢，回馈退后一步来讲，场景就是我看见我的主管，哦，他 assign 很多工作，可能是什么公司都交代我去办。那心里面呢，我就偷偷观察他，他在做什么。那心里面就在想，又是刚刚的场景，他好像就只出一张嘴。那对我的影响就是觉得，我内心的机制觉得不公平啊，又觉得宝宝心里苦啊，很委屈这样啊，爽都你在爽，然后就觉得我的主管很混，觉得他怎么那么混。那我的行动我是封闭型的，所以我就开始封闭我自己，我就会自己做我自己的，也不想跟我的主管去沟通我做了什么。而不管不跟主管沟通去做了什么之后呢，最后交出来的成果往往都不是主管要的。那呢，我们的主管就说：“你这个需要改。”然后我就又牵动到说：“那你怎么前面没有看？”我就觉得他很混，我觉得他怎么这么混？啊，领的钱那么多啊，事情都我在做这样。那变相来说，其实往往反复，实际上来说，客观来讲，就额外我多做很多的工，我往往好像多生气很多的气。但其实呢，可能主管的角度来看，他可能也有很多事情需要去分配、去交付，不一定他只能专注在我的工作上。可能主管交付给我的背后，可能也是因为觉得这个时间点、这个场景我最值得被信赖，可能是他想要提升我。但是我一直活在我觉得自己不好的这个滤镜当中，反而我切断了关系，反而封闭我自己。而往往的把我们其实渴望的，有连结、有互动、被祝福，我们所在意的，好像推得更远。其实没有察觉
生命中有良牧的我们，正在以一种我们不明白的方式，在回馈我们各样各式各样遇到的人事物，各式各样遇到的关系。所以我们需要除掉我们眼中的良牧，我们才能来除掉别人眼中的刺。而我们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够看得清楚呢？我们到底要怎么样，我们好像才能够去掉眼中的良牧？听起来好像很困难，但其实最近大家都已经很听过，我们需要自我察觉。虽然大家感觉好像听过很多遍，但是因为非常的重要，所以讲了很多遍。往往我们不太能够借着自己来察觉自己，我们怎么样客观来说非常的困难，我们没办法不知道我们不知道什么，我们怎么样去知道我们自己不知道的需要是什么，很困难。所以以前不知道大家在察觉中有教练过的，今天被问到说，哎，你的想法是什么？我不知道。哎，那你背后的需求是什么？不知道，我可能只是需要有一个人来帮助我。那你觉得这个需要背后更赤裸的需要是什么？我可能只是希望我做这件事情有人一起跟着我一起做。那你这个需要有别人更一起需要陪你做的背后的需要是什么？有没有一直被这样问觉得很烦？被这样问觉得啊，你到底要讲什么？那但发现背后我们不知道。我们不知道我们在意的背后的需要是什么。那其实很多时候真的背后我们真的需要一位属灵同伴来帮助我们一起来察觉，因为我们靠了自己没有办法。而最好我们要找到这个同伴是怎样的同伴，我们是可以一起信赖彼此，把我们生命中的脆弱愿意能够袒露在彼此面前，我们能够真实能够脆弱的同伴。而这个同伴最好是我们可以一起追求属灵成长的同伴。而很客观的判断就是，你们是不是可以一起来祷告？你们是不是可以一起来分享神的话？或者是更进一步的是，你们有没有机会可以帮助彼此一起的倾听与察觉？因为察觉的背后，往往我们其实更深的察觉中是非常无助的。非常无助的背后，我们生命中需要恩典，而属灵同伴真的是生命的路。唯有在你察觉到一个深处，发现我无可救药的，就是喜欢那些别人要来喜欢我；我无可救药的，就是觉得永远都觉得别人有问题；我无可救药就是各种方式、各种情境去推开关系，但是我又很期待。你会发现在当中很深层的无助的背后，会发现我们需要恩典。我们需要神的介入来翻转我们原本不能够改变的，我们不能够跨越的，甚至我们靠努力没办法挣脱的这一面墙。很多时候我们靠努力只是把这个墙换到另外一个场景，我们觉得啊，我们现在是把自己努力做好，可是我们又给自己设下另外一道高墙，让我们更容易觉得自己更不好。所以我们要如何除掉眼中的良牧？我们需要自我察觉，而我们需要自我察觉背后，更客观来说，我们需要属灵的同伴。那其实在我生命当中，最近有确立的同伴就是宣城。那很有趣，郑宏哥周常戏称我们是冰与火之歌，就是一个是感觉达人，那一个是无感人。那这个绝妙的组合啊，不知道大家猜谁是无感人，谁是感觉达人，那大家就自己留在心中。但是这边来说，其实我们在约的过程中，其实真的每次当你在分享的背后，你都觉得非常有收获，因为你从另外一个世界听到你从来不知道的观点。哇，原来可以这样子想，哇，原来我有这样子的问题，哇，我原来为什么没办法说出我的感受。真的你需要同伴来一起成长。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背后呢，我们的生命中，我们到底如何来论断人？其实变相来说，在我的生命里面，其实我们的生命其实在我的同事当中，其实我也活在这成瘾当中。好像有一次在工作的里面，我的同事很认真的跟我说，他说，哎，友廷，我真的觉得我做得很孤单，那你就觉得事情这样做就好了？那你是不是
我真的觉得我这样做感觉很辛苦，这样。那其实他，我听起来当下又跳进我的场景里面，啊，这样是我做的不够好咯，啊，这样我是没帮到忙咯，那我做的都没有算分，这样，我之前做那么多事都不算数，那你的事就需要我来帮你，啊，我自己的事我就很认分要搞定，那这件事情呢，就在我的心中产生许多的回荡与回响，但是呢，我大家记得我是什么封闭型，所以我表面都很冷静，我表面都觉得说啊，就是我表情都我都没有表情，然后但心里就直接觉得他是一个情绪不稳定会乱骂别人的人，然后呢，而且另外一个是觉得说他对于事情的轻重缓急没有办法掌握，那绕路做白工，然后当下呢就觉得很不妥，我应该要赶快抽身，我又好像是一个情境，我要赶快跟他保持距离，不敢太跟他靠太近。那其实我心中很多的情绪，我心中觉得很生气，我觉得很不公平，然后我觉得很被凹，就啊，觉得又被凹了。那甚至这个背后的想法是我常常觉得想要放弃。然后呢，这个情景呢，就来到好险有教会，我来到跟众哥察觉里面呢。众哥当下察觉到背后就说：“哎，游艇，你有没有觉得你很像圣经中的某一种人？”那当众哥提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其实我大概揣测到他想要说我是哪一种人。他说：“哎，那你再来复述一下你的想法。”我就说：“对啊，都是他有问题啊！啊，大家跟他一起共事都做不下去，都想要离开他啊！我都是最好相处的，都受不了你，你以后自己好自为之吧！啊，就类似我心中的想法都是这样讲。”那我知道众哥想要说我就像法利赛人，但我想说，我是当下想要跟众哥狡辩说，哎，我又没跟他讲，我又没讲出来，我也没控告他，我又没去骂他，我也没去让他感觉到不舒服，就表面上都跟他很好，哦，好，现在哦好，可以我来做这样，但内心一直控告他。但众哥都说，那你这些想法你再复述一次。然后我讲完就说，对，我吓到，我真的被自己吓到。因为在我内心里面，在我内里想法，我就觉得他是一个该死的人，我就觉得说他是一个在工作中找我麻烦的，不断的在控告他，而在这控告背后，我被自己吓到，原来我这么律法，我这一派心中我这么多律法，我一派心中我竟然这么多的算计，然后我就回到我的模式。我表面上还是友善的往来，可是内里很深的控告他，很讨厌他，然后呢，又无法在跟他相处的时候提出我真实的需求。所以呢，假设这个背后来讲，我们好像是一个很好的朋友，可是在我心中，他踩到我的地雷，他被炸死了，但是他不知道。然后他就慢慢的从我的好友圈慢慢被淡出，然后就消失了 ，fade away， 他就。慢慢的跟他保持距离，慢慢的跟他划清界限，慢慢的跟他脱钩。邓哥都说：“你这样在关系中，你是一个很冷酷的人啊，冷酷，我冷酷，我法利赛人，我冷酷。”那当下变成下来说，其实真的退后来看，真的吓到我，被自己吓到。而在我认为论断别人很情绪化的背后，真的在察觉当中，其实是很深层的。我觉得我自己很不好，我不敢表达出我的想法，我不敢去表达出我的在意，怕别人被我的需求、被我的请求给吓跑。可能别人在表达这个背后，只是想要有一个人来倾诉；可能别人在表达背后，只是想要请求有一个人来帮助。但我却以为我做的不好，我就先生气，我就在我心中不爽，我就在我心中保持距离，我在我心中画很多的剧情。然后最后就是保持距离。那往往我无法真实的跟人交流，而又觉得很孤单，害怕自己真实的情绪或者是需要没有办法被别人接纳，所以我要扮演一个大家都会喜欢的人，无可救药的都喜欢，都想要大家喜欢我。而因为深层的觉得自己很不好，往往反馈出来、回应出来的答案都是我要变得更好。我要更努力，我要更有纪律，我需要更出色，我需要具备不同的专业的技能，让大家来需要我，让大家觉得我很有影响力，让他觉得我很棒，他们就会来跟我连结。有没有发现？哇，绕好多一圈，绕好多一圈，具备很多技能，其实我希望
有人跟我连结。而在这当中，贝勒发现这些的事情，他无可救药，在我生活中一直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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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不同的场景，在家里，在公司，在朋友各方面一直转。当下觉得很绝望，好像我永远没办法跳脱出这个剧本。我心中我不知道的剧本正在让我觉得不满足，我不知道的剧本正让我觉得我很孤单，但是我客观感觉又觉得很孤单。我想要变得更好，可是我想要变得更好的背后，好像我要立起更高的标准，我要学更多的东西，我要懂更多的事情，我要培养更多的兴趣，我好像要设立一个让我自己更容易觉得我不好的标准。而在这察觉的背后，我当下真的觉得非常的无力，非常的绝望。我还问这种哥一个很好笑的问题，说我们到底要怎么做神的儿子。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这问题很好笑，因为我们不断的在讲三年两儿子的灵。我现在问这种哥，那这样我们到底要怎么做神的儿子？这种哥都说，你还可以悔改 ，Amen。相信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 ，Amen。这就是神为我们所预备极大的恩典。每当我们在察觉到深处，我们会感觉到无力，会感觉到绝望，但是我们需要回到真理怎么说？不只是事实告诉我们是谁，而是唯独神的话定义我们是谁。还记得这种歌分析的四个步骤吗？真实、真理、恩典、祷告 ，Amen。恩典就是我们可以开口祷告，恩典就是我们可以祈求天上的父 ，Amen。恩典就是我们可以跟天父聊聊我们心里面的感受、和想法和需要 ，Amen。所以我们要如何在我们的工作场景中，我们能够不要去论断人呢？假设今天想象美好的剧本，比如说我们今天遇到主管说：“哎，老弟，这份报告。”礼拜五前要交出来哦。以前的我心中闷闷的说啊，都跟你讲就好啦。那假设另外的场景，今天回家老婆说，哎，你这个没做，这个没做，这个没做，这个还没做。啊，我心中就想，我才刚回家，一堆事等着我要做啊，你早回家你不会先做。但是实际上来讲，我们都可能很有这样直接的反应。但今天我们退后一步来看，因为有恩典，我们可以跟天父说，我们可以知道这些人在回馈我们的时候，不是说我们不好，我们可以客观来说，哎，老婆，客观来说发生什么事？哎，是哦，哦，你已经扫地，你已经吸地板，你已经把厕所洗好了，就希望我可以早点休息。好，我等一下赶快去做，早点休息。哦，你辛苦了。哎，长官，你觉得为什么这事情这么急？哦，因为哦，总经理这时急着跟你要。好好，我立马帮你处理。好像在这背后，当我们退后一步，我们知道是神的儿女，把我们这些感觉跟天父说了之后，我们可以来倾听。甚至好像在我们回应的时候，哦，老婆你辛苦咯，搞不好老婆都帮你把事情做完了，你连要家事要做的事情都不需要做，他可能只是期望你陪他说说话聊聊天。所以我们可以不活在论断之中，因为有恩典。无论是你对于别人的论断，无论是你对于你自己的论断，因为我们有一位爱我们的天父。我们看到第二点，因为我们有天父，我们一起来念马太福音7:7-11，预备，请。Man， 好像我们看见论断人的，我们也论断我们自己。用律法看人的，其实我们用律法看我们自己。但耶稣却说到什么呢？好像话锋一转，像他说：“哦，这边前面讲到说，你们不要把假冒为善的人啊，去掉自己眼中的梁木，才能看得清楚；去掉弟兄眼中的刺。”话锋一转说：“你们祈求就给你们，寻找就寻见，叩门就给你们开门。”Amen。所以恩典是我们的生命，我们能够来到天父面前，我们可以向他来祈求，祈求出我们的感觉很不好，祈求出我们内心很多的很负面的想法，祈求出我内里其实很大压抑，无可自拔的，好像就是会这样子想要别人喜欢我。而在那边
天父又举例说，我们尚且不好，我们都乐意为我们自己的儿女预备好的提供给他，何况是爱我们的天父。恩典就是我们生命中有一位爱我们的天父。那其实这边上一周我在敬拜的时候，无意间看到一个画面让我很感动，就是呢，我们在敬拜到一半，王承轩突然跑进来，然后跑到一半就打断郑宏哥在敬拜。然后郑宏哥呢，就我在敬拜的时候看到，我当时觉得说啊好烦，小孩子又跑进来。可是我发现郑宏哥的回应就是笑笑的抱着他跟他讲讲话，王承轩又很快乐的跑出去。我突然在当中我想到，没错，很多时候我们觉得来到天父面前好像有很多的规矩，但其实没有一个时刻是会打扰到天父的。好像在那个当下，郑宏哥就给王承轩他期望得到肯定亲切的回应，这是王承轩跑进来所寻求的。同样的，我们也能够这样直接来到天父的面前，因为他是爱我们的天父。在我们生命中可能有许多想要论断的时候，我们可以借着祷告来代替我们的论断。我们心中有很多负面的情绪想要批评的时候，我们可以借着寻求来到天父面前来代替我们的论断。而天父也说，寻找的就要被寻见，叩门的就给你们开门，因为凡祈求就给你们，寻找就要寻见。这是天父为我们所预备的。而真实的信仰就是一个父与子的关系，神说他是我们在天上的父，神称呼我们为他的儿子，神要做我们天上的父，是随时可以去寻求的，是寻找就要寻见，祈求就要给你们，是亲密可以无话不谈的，是随时都乐意为我们停留，倾听我们，为我们的需要做预备的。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为什么我们没有经历到？好像在我生命里面，往往的在我生命当中也是，我设下了一个很奇怪的标准，来衡量我跟天父的关系。我觉得我自己心中就一个机制在运转，就我在想，我这礼拜有没有来聚会？我这礼拜有没有准时来聚会？啊，证明我心里面有没有看重神？那我灵修的时候应该要有很多的感动，应该要觉得很有收获。那如果没有，我就觉得啊，我可能现在神离我遥远。那我敬拜当中应该要很有领受，应该要很有感动，没有就感觉好像神离我遥远。我应该一周要祷告很多天，要常常祷告，好像我怎么没有，可能神离我很遥远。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跟我一样类似这样的一个奇怪的算分的机制，但是真理怎么说？凡祈求就给你们。真理怎么说？我去为你们预备地方，差保惠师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难道神与我们相处的位置会因为我们的行为而有所改变吗？真理难道是我们做的会影响神跟我们的距离吗？反而是我在给自己设下很多的规矩，设下很多的仪式，设下很多的宗教，我才来到神的面前。啊，我今天没有准时到，神可能觉得我不好啊，我干脆不要去。那其实不要去的背后是我们的肉体，我们想要完美主义让神很喜欢我，但是其实神已经很喜欢我们了。 Amen。 难道神会因为我们的行为来决定他跟我们的关系吗？圣经说，尚且你们有，何况是你们天上的父。 Amen。 神是我们的天父。而在我生命当中，我在察觉里面发现我非常律法的我，意识到我很会控告别人。而在后续的察觉当中，在我生命当中有很多奇怪的关键字，就是应该，我有很多的应该，我不应该生气，我不应该打电动，我不应该吃太多，生气是不好的。那当下这些应该好像让我的内里在冲突，因为我真的车子被拖掉走，我很生气，可是我觉得我不应该生气。那其实在当中呢，就很多的情绪，而这个不应该生气又生气的我就觉得我很不好，我就觉得我很差，我很糟糕。那其实在服事当中我也有情绪，这种歌帮我察觉，发现到我自己很多背后的想法，就觉得说啊，都我自己一个人做，一个人做到死啊，都没有人来帮我啊，就想要按你的想法什么，你的需求是什么啊，我就想要有同伴啊，我就想要有传承啊，我就希望自己的所做的侍奉有规模有成长啊，希望来
参与的人都很踊跃想要投入啊，可是发现好像在我自己各种场景中，我都开始孤立我自己，我都觉得说啊，我这样做是因为我没有人来，是因为我做的不够好，我应该让这聚会更有恩膏。我这样做完全是别人觉得我不好，所以他没有来，我应该更多去关心他。而往往好像在这背后，我都在我的应该里面，慢慢的封闭我自己，慢慢的，别人有踩到我地雷的时候，我又觉得我不应该生气。我被教导训练是要靠主常喜乐，我反而还要来看众人胜过于神，这样不太好。这些应该，反而在我生命中并没有带动我真实的行动去回应我觉得我应该要做到的事情，可能只是在思想上让我觉得说，哦，这样想是对的，这样想比较好。可是这些想法停留在想法之中，而却越来越做不到的应该，就量化成为我不好的确据，越来越让我呼应我是不好的，我想到却做不到，我想做却做不到，好像属灵中的瘸子，我有想法我走不到，我有渴望我做不到，一个很不好的想法在我里面啊，我真的很不高兴，我又不能不爽，我不爽我觉得我不好，可是我又真的很不爽，这觉得很不好。而察觉在亲密关系当中，感觉是好像没有感觉不到满足，因为我的个性比较随和，好像都是我容易去配合别人的那一个人，因为我的时间表比较弹性，我做事也比较弹性，比较好调整。但其实呢，背后我并不是没有想法，而是我没有去规划，我有点懒得去做规划，而造成的结果就是我的期待常常没有办法被满足，我就觉得啊都不满足，好像都是我在配合别人。那往往在我背后，我没办法提出来的请求，却要别人来满足；我没办法说出的需要，却要别人来成就。而别人没有成就的当中，又觉得很受伤，觉得啊，我都在配合别人，没有人了解我，又不敢提出请求，因为请求好像对别人是一种要求，我好像刻意要去改变别人，内心非常的矛盾。察觉到，一直在问到最后，就说你的需求到底是什么？哦，我想要有人帮助我一起做。你这个更赤裸的需求是什么？哎，我需要我所做的事情有人可以传承。啊，被拒问到，那个有传承，你更赤裸的需要是什么？我不知道，真的不知道，不知道，很可怕，不知道。那时候，众哥突然标明说，有没有可能是，其实你觉得你很孤单？哇，我被吓到，对。这就是我的感觉，我里面一直乱，一直在撞，我觉得很不舒服，但我不知道，其实我觉得我很孤单。我觉得我孤单的背后，我就产生说，因为我太依赖人了，我就想要发展更多不需要依赖人的兴趣，可以自给自足的兴趣，但其实感觉到很孤单。而在这当中，感觉被标明出来了，我期待好像我的生命中我是蒙福的，是做什么事情有别人就想要来响应哦。工作中应该要很顺哦，神证明神是与我同在，在亲密关系中我应该觉得满足，神祝福我应该觉得满足的，我应该很多人喜欢我，证明我是被祝福的，证明神是与我同在的。好让这些的标准无形中在我心中一直被量化来算计哦。可能我热切跟一个人打招呼，他没有回应我，我就在想他是不是不喜欢我，我是不是哪里没做好，所以他讨厌我？那是不是我没有活出儿子的样式，神没有跟我同在，所以小组没有成长，没有倍增？哦，侍奉没有一登高一呼，大家都出来响应，可能神没有祝福我。哇，那退后一步来看是什么？可能只是我没有去做出我在这侍奉中我期待的主张。我希望你们一起来响应，我期待你们一起来出现。退后一步来看是什么？可能我并没有对他们说出我的请求。而进而在这些自己想法背后觉得哇我很孤单，而这个孤单不只是对于人的孤单，而在那个察觉背后，我察觉其实这个孤单觉得自己不好的感觉源自于我觉得自己离神很遥远，我觉得我自己离神很遥远的孤单。但这个时候当下就说，祷告就带到说，那圣经到底怎么说？那一次的察觉里面，我在祷告当中，神好像给我经文，只看见，只凭着自己不能做什么，
唯独看见父所做的，子才能做。好像这个关系是亲密的，好像我们的行动是看见天父一步步引导我们亲密的。而在这个孤单感觉，在祷告说，天父要用什么感觉、想法来代替？而在祷告中，神就说，我的神好像回应我说，他已经与我同在了，他的同在已经来代替我这些心中过往因着小时候的知识，看着别人侍奉的经验，看着许多好像哦别人侍奉很成功，别人做什么很有响应的这些的现象，好像来证明神有没有跟我同在。但真理说什么？神已经与我们同在了，我不需要再去用神的同在来证明我是不是好的，因为神同在已经证明我是值得被爱的，耶稣的十字架的牺牲已经证明我是宝贵的，耶稣用他的全然的宝血来代替，证明我是有价值的，我不需要再透过别人喜欢我来证明我是好的，我不用再证明什么，我也不用再去计算。而在这样的察觉背后，慢慢开始我可以回家跟我的老婆说出，我其实希望你跟我陪我一起看电视，我其实希望你跟我一起去爬山，去做一些我想要做的休闲。慢慢的发现我生命中的应该剧本就跳出来了，我可以先暂停，我可以来祈求，我可以来交托，我可以来悔改。客观来说，神已经与我们同在了，神与我同在的我就已经是好的了，我不需要再觉得别人觉得我不好，而我可以来倾听我的太太，我可以来倾听我的同事，而慢慢的在生活中我可以感觉到满足和亲密。我们可以不再论断自己，也不论断人，因为我们有天赋，而我们有天赋，我们不只可以不论断人，我们更可以爱人如己。好，邀请我们的司琴上来，我们一起来念马太福音七章十二节，预备，请。活在恩典中的生命，不要论断人，因为我们有天赋，可以爱人如己。大家可以一起来念一下我们的标题吧，活在恩典中的生命。第一点，不要论断人。Amen， 这就是活在恩典中的生命。我们能够不再论断自己，也不再论断别人，因为我们有位爱我们的天父。而我们有位爱我们的天父，我们不只不论断自己，我们能够有个健康的生命，我们可以去爱人如己，好不好？下面呢，有一个小小的活动，大家看到周报有一个左边的格子是愿意人怎样带你，好不好？我们就在这边认真的写下。你想要别人怎么带你，你可以想一个人，可能是你的主管，可能是你的夫妻，可能是你的同事，可能是你的小孩，好吧，我们就初步的先写下三项，我们可以想你希望别人怎么对待你，这个后续小组当中可以更多的分享。我们这边先写下三项，认真的写，开心的写，不要觉得说怎么样不好，就先写你希望别人怎么样对待你。我可能希望人主动来与我连结，我可能希望哦，有热情，也找到一群同伴热情的与我一起做我想做的事情。我可能期待别人很开心的跟我在一起，我可能很期待别人会主动的伸出援手帮助我。你可以简单写下来，你希望别人怎么样对待你，你的先生、太太、主管、同事，这一栏写的越实际越好，越实际越好。可以先大概列下个三点，后续我们可以慢慢再补充。你期望别人怎么对待你？
我们先稍微暂停一下。那旁边这一栏呢，大家都有写什么？可能写，像我写是，我希望别人来主动跟我连接，我希望有热情的人跟我一起来做我喜欢做的事情，我希望别人很开心的跟我待在一起。而我们好不好邀请对旁边的说，你也要这样子对待别人。Amen。我们希望别人怎么待我们，你们也要怎样待人。所以无论何事，你们愿意人怎么待你们，你们也要怎样待人，因为这就是律法和先知的道理。而为什么我们没有办法呢？为什么我们退后一步来看，我们没有办法这样子对待我们的太太，没有办法这样对待我们的同事，没有办法这样对待我们的主管？因为我们内心觉得无助无力，我们觉得我们没有经历到神的恩典，没有人帮助我们，没有人支持我们，没有人与我们同在，我们觉得孤单。那为什么没有这样子的背后，我们其实也活在一个论断之中，别人应该这样子来满足我的需要，别人应该这样子成就来知道我在意什么。源自于我们没有经历到恩典，我们无可救药的无法自拔的活在论断之中，我们论断自己也论断别人。而我们论断别人呢，因为我们活在一个没有神的场景的当中，我们期待的这些满足都期望有人可以满足我们，而不是天父。我期待我没有分享的期待，我的太太应该了解我，应该满足我。我期待我没有分享我的辛苦，我的主管应该知道我做得很辛苦吧，我实在不太喜欢去跟别人哭说我很累，他应该知道。我们都期待别人先来满足我们的肉体，我们都期待别人来满足我们的需要，但是我们却是天父的儿女，我们有一位爱我们的天父，我们可以不再论断人，我们可以不再感觉我们生命中离神遥远，因为天父说寻找就要寻见，叩门就要给你们开门，凡祈求就给你们，你们尚且不好，也知道要把好东西给你们儿女，何况是你们天上的父，岂不把好东西赐给祈求他的人吗？ Amen。 好吧，我们邀请敬拜团来做预备，我们一起来站立起来。但是我们是天父的儿女，我们就能够不论断人，我们因为有天父，我们可以爱人如己。好不好，一开始我们就先方言的祷告，为我们的生命开始经历到好像这个新的皮带，这个新酒，这个有天父的生活，好不好，同声开口来祷告。